观众可以看到呢，在基隆外木山这边接近中午的时候，是突然下起了暴雨哦。那原本观浪的游客呢，是已经赶快紧急的来离开这边了。不过呢，由于今天沙滩是封闭的状态，店家呢也表示说，目前的今天的生意啊是少了50%之多。啊，许多店家看到风雨逐渐的增大，也是紧急的来进行闭店哦。目前呢，这边整排沙滩只剩一家店在苦撑。我们来听一下店家的说法。店啊，因为我们都是预约的啊。哦，是，客人有，我们还是有定位啊，是，对，因为有客人吗？有啊，今天还是有客人。对啊，我们都预约制的。哦，都会提早来。今天客人有比较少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当然会比较少啊。是，因为风雨嘛。对。好的，可以听到呢，其中原本还有一家店在开的夫妇呢，老板是紧急的闭店来躲避风雨，就怕呢这边会有任何的灾害发生哦。那目前呢，整排店家只剩一家店在苦撑，老板更是表示呢，生意今天是少了50%之多。由于是外木山的沙滩这边已经进行了封闭了，游客今天是锐减，周遭是空荡一片哦，店家是直呼损失相当的惨重。那沙滩整排店家刚刚已经很多都是紧急关闭的，那其中一家店呢也是赶快老板骑车赶快躲回家哦。目前呢这边生意是相当的惨淡，至少少了1半之多。因为根据了解呢，这个轩岚诺台风凌晨是发布了陆上警报之后，在过去的2小时当中是开始逐渐在增强跟涨胖当中哦，包含了基隆、宜兰跟新北都被列入了警戒地区。那基隆沿海一早不及刮起了强的阵风，那这个浪呢也是逐渐的在增强当中。虽然呢一大早开始是没有下什么雨的，还有很多民众是冒险观浪。不过呢，随着时间越来越晚，接近中午的时候，暴风圈是越来越靠近台湾了。基隆这边的雨势是正在持续的扩大当中哦，这个间歇性的暴雨威力是相当的惊人。那越晚风雨恐怕也将会更加的剧烈，也请民众避免冒险前往海边，慎防发生任何的意外。那以上呢是目前基隆外木山的最新情况，我们把时间转给棚内。我是哈远怡，不用说故事，写自己的人生故事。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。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远怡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